我们今天要把这个车子换上这个人家说坏掉的碟，看左右的浮动量啊。前后的浮动量都很大，对不对？一般客人他就会说，老板，我它坏掉了，声音了，过小坑洞的时候有声音，这个是谁要装的呢？我们的最励志的车手，他那个为什么励志？看前影片。那我们现在看哈，它原厂的刹车系统，那这个是固定式的。那来问一下，到底你是不是在比赛的时候没有用后刹？几乎没有，原本就是快的时候几乎没有。我们会遇到一般车友也会遇到的问题，你自己平常代步也是 SL 一样没有后刹，通常会没有后刹的时间都是什么时候？都是高速骑乘，你地下捏你的后刹车，也就是左手捏下去的时候是空的，没有刹车的，完全空行程嘛。很多车友都会遇到这个问题。我们现在这个捏下去叫有行程，也就是说我捏不到底。哦，但是如果是后刹的话，大家都会遇到一个我已经按到底了，然后没有刹车。赛车场会不会遇到？比较常遇到。赛车场都在什么时候遇到？大直线底，要入弯前，所以你会怎么办？你那个时候用刹车，你会怎么办？多捏几条，多捏几条，前刹，就是你懂吗？如果我们换算成开车的话，就是来；如果是手的话，就要这样子蹬嘛。现在单蹬嘛，有没有很幸福？因为你都用左手，对不对？因为没有 SL 都没有后刹，所以每一个骑 SL 的左手都很灵活。回到正题。我们为什么去定了这一块 Super Break 的？我先讲这个不是市售版的，因为如果是市售版，我应该店里马上就有现货，直接可以给你装嘛。对，但是为什么我们去定了这个？大家都说会坏掉的碟盘，因为现在你现今在赛车场上看到没有换后碟的，基本上都会遇到你这种问题，对不对？大部分，所以车手大部分都会仰赖前刹车，因为我的印象当中，我不是超级红干条，没有这个车手那么厉害。但是我们也是有热血过嘛，也是会跑山。后刹我的用途不是用于真的减速，是用于配速。好，那就简单来讲，这一次我们整个车辆的整备包含了前避震器重新设定嘛，然后轮胎上次说的跑痕，这次看起来漂亮多了哦，还是有去绕八定圆。对，上次前避震重做完之后，避震的话就比原本的更稀一点点，因为你这个熔掉的状况变得。差异蛮，我们再看一下后面来，上次也有拍到前头，我们把它拿起来一起对比。上一次我们影片它的使用状况还没有这么的均匀哦，上次是前面融得很夸张嘛，像蜡烛融化了，然后后面的话就只有这边稍微有剥落出来嘛，但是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前后它的磨耗已经变平均了，其实就可以证明说，其实避震器设定的好哦，我们可以把你的轮胎的前后尽量要去同调，其实汽车也是这样啊，汽车人家一次就是换一组，没有这种问题。但是摩托车通常就是会前面换，后面换，可能又有不同品牌，也没有说真的市售套装，说我装上去微调都是正负微调就好了。前后这样子的套装其实比较少，都还是要靠我们自己去搭配，跟设定。所以上一次我们影片讲的前后轮的设定。再来第二个，这一台比赛车的变动就只有内盘碟盘，我们要解决它在直线底的时候会有左手拉刹车没有刹车的这种问题。第一个要解决的就是这个问题。所以你有骑过其他可能车手的车，或者是他们去使用过之后，跟原厂你觉得差会差在哪里？他们就算捏起来是有感觉，但是有带刹车，对，带刹车就是有刹车力道，跟原厂的差很多。我们本来按下去会是空掉的，但是会变成我可以含一半来配我的后轮的想要的这个出去的推的这个力道。那我们就顺便用装在比赛车上面嘛，那去试试看，说我们可以把它什么时候把它弄坏掉，好不好？它之前比赛车都是前后都原厂。不太够，真的不太够用，跟一般消费者一样，一路我们从最基本的东西开始，我们也没有玩很贵的东西。现在可以买得到的东西，包含 Super Break， 你说真的，你能接受它的价格跟它的浮动量所产生的意义的话，其实 SL 接受有点高。对，因为我们就看看我们多久可以把它超到坏掉。坏掉，我另外一个人跟大家报告，这个就算他要做保护给我们，还是要跟大家报告，因为什么时候坏掉对街车的耐用度来讲很重要。好 ，OK， 那我们下记得点赞关注哦。